好，大家好，我是吕金业，然后今年参加104年的高一后系一考试，然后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好了，我是之前念台大生化所毕业，然后当完兵以后，第一年的考试没有，就是没比较在准备上面没有那么的充分，所以连口试都没有进去。在第二年，也就是今年的考试里面，很高兴可以录取到高一后一系这样子。然后在这边，我想跟各位去，不过在开始之前，我觉得我还是想要先感谢一下，就是周遭的亲友，然后以及在补习班认识的这些同学。我觉得其实在整个考试的过程当中，要感谢的人真的很多，因为其实如果是一个人的力量是很难达成这一个挑战的，我自己是这么认为。那我想如果在这边录影这个东西，应该大家会比较想要知道的是说，准备的过程是怎么样子的。所以，我分两个部分去讨论一下好了。第一个部分就是在环境上面的选择。那我自己觉得说，很重要的一个地方是，你得很清楚自己需要的是什么。那因为有的人会认为说，像我自己在补习方面的话，我是采用就是利用 DVD 上课这样子的方式，因为我自己知道说我要很确定我是在最佳的状态之下去上课的，所以我会比较喜欢弹性的方式去选择在我需要我精神好的时候去上课，所以我选择 DVD 上课。那有的人当然会觉得说在就是面授班是可以比较集中精神的，但我觉得这两者的挑选当然是要看自己的状况为最重要的考量这样子。那另外就是说，补习班的硬体设施或者是软体设施，也就是老师的部分和讲义的部分。那这两个不管是老师啊，或者是在讲义上面的准备上面，我觉得我会最后挑选最后挑选在这里，是我想最重要的一个关键点，就是我觉得系统性是在我的考量里面是最优先的事情。那当然这个部分的话，我觉得是比较下面的一个结果。那自己的学习的每个人的状况会不一样。那我很习惯用逻辑思考的方式，然后去建立我整个就是学习的过程的一些细部的东西是后来才添加进去的。所以在整个大架构下面，我对高原的，就是老师在这个地方，我觉得建立起来非常重要的一个基础啦。那我刚才说了，提到软体、硬体设备方面，我觉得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在准备的过程当中，你的同才是很重要的。那我觉得这个真的是进来以后我才发现的事情，就是说在准备的过程当中，因为都是一群志同道合的朋友，那大家在努力同一个目标的时候，也许你会想说你周遭的都是敌人，但我觉得这个心态其实是可以稍微改变一下的，因为其实如果大家处得好，就是大家一起好。那对我来讲，我在读书的过程当中也很需要，就是一群一起上进的朋友这样子，然后我们一起在自修室里面待一整天，然后好好的专心的在书本上面去获得这些就是知识。那所以回到我刚才说的，就是说通才对我的影响，我觉得也是在这个补习班的环境当中一个聚集起来的一个人气吧，就是正因为你周遭的人都非常的优秀，所以你就会变得更优秀。那其实说真的，因为我自己在学科方面大概就是中等程度这样子。那我觉得说，我自己觉得说，每个人都有适合他自己的方式。那我在这边的分享，我最后就是再 repeat 一次，就是我认为就两个大部分，一个是说找到
你最适合你的方式。那高院可以提供的就是一个有系统性组织，然后在不管是老师方面或者是在讲义的准备方面，我觉得都是有相当的一个就是基础的架构这样子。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提供一个同才互相扶持的一个环境。那这一点其实我觉得格外重要。那以上就是我对于就是在这一段时间当中，我觉得最大的感想，然后分享给各位这样子，谢谢。